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演员张若楠，在你的婚礼中饰演的是游泳池，很高兴你的婚礼再次和韩国观众见面了，希望我们的电影可以陪你度过一个浪漫清新的夏天。我想这大概就是爱情的感觉吧。秋叶子想，我有男朋友了。他根本就是在骗你。我真的不知道以后要怎么面对你了。我们一次次的错开，这一次我再也不想错过了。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中。